大家好啊，今天是照例啊，是我讲一些与圣经有关的话题的这么一个时间，因为今天是北京时间的主日啊，是我们基督徒敬拜的日子是我们在教会里面哈利路亚这个赞美主的日子啊，所以呢，每个这个时候的9点钟呢，我都会讲一个。与圣经与福音有关的话题但是我讲呢跟牧师讲的不太一样。我上次也说过，你们就当我是一个主日学的小老师吧，教小朋友的老师完了以后呢，我呢说一说我对于一些重要的一些观念下的一个思辨说出来的目的呢不是去教育大家，而是呢与大家做一些观念的分享。然后呢，如果大家愿意在我的这个频道下面展开一些有益的讨论也让我从你们那里学到很多东西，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无论这样的节目是多么的安静是不是有人看点击率是不是很高，我都不在乎因为这是我必须要做的工作是我侍奉主的一个很重要的工作每星期日上午9点，我都会讲这个话题。那今天讲什么呢？当然，我们也要从热点讲起了也就是美国最近大选嘛，是吧？马上要开始大选了，还有2、3个月就开始了。说这个本次大选无论是民主党还是共和党都这么说的，说是川普说是本次大选是美国有史以来最危险的大选。如果是让这个拜登他们得胜的话，民主党得胜的话，美国将是万劫不复话说得很难听，也很危言耸听吧，可以这样说民主党这边也是说这个本次大选是美国历史上最重要的大选，也是最危险的大选。如果让川普继续干4年他一定会按照他的那条路去做，美国就完了所以呢，民主党说自己是光明的力量，说意思就是说共和党呢是黑暗的力量。所以你就会发现，早一些日子呢，我们也听说美国的各种这个批评我们一般都认为民主党是代表了美国的左派的力量，是吧？左倾民主党，共和党呢是代表了美国的右派的力量，是右派共和党所以我们看到南希·佩洛西在听这个川普总统讲话的时候，非常愤怒地说：“这个人满脑子都是右派的观点，根本就受不了啊！”就川普或者说共和党其他的要员怼这个民主党的时候，也是满脑子都是左派的观点，完全受不了。所以你会发现，共和党的右派观点和这个民主党的左派观点，它针锋相对真的是没有妥协的空间。你最后就必须靠两个东西说话，第一个就是选票谁的选票多，谁就胜利了；第二就靠实力谁真正能给美国带来真正的收益，经济增长是吧？老百姓生活幸福程度的提高美国国力、军力的增强凡此种种吧，就是说白了，就是一个是实力，第二个是选票。准确的说，是一个是选票，第二个是实力，没有任何妥协的空间。你千万不要试图说服对方，不可能的事情共和党，你永远别想说服南希·佩洛西、奥巴马、克林顿、希拉里这帮什么桑德斯拜登他们这帮人。不可能你说一句话，他就把你就让你闭嘴，他听不进去那反过来也是一样的，共和党也民主党的人也不可能说服共和党的人你不要用他什么什么全球化啦，什么什么光明啦，什么什么政治正确什么黑命贵还有各种东西什么什么取消警察啦，然后各种最低工资啦，凡此种种的东西，加税啦，是不是？这种东西你根本就没法说服共和党，你一开口他就听不下去，觉得你完全错误、无知、愚蠢所以为什么共和党说是要反对愚蠢呢？反对政治正确，就是针对这个民主党的这个非常明显的左倾的这种观念而来。所以我今天就想就这个话题给大家简短的介绍一部我自己琢磨出来的一部极简的。观念是，所以极简就是非常简单我说完了以后，你大概就能明白。至于你同不同意，那是你的事情。但是我能把这个用十几分钟的时间把一个观念史用极简主义的方式能够把它描述出来。我们说人类社会它是个观念的世界嘛，是吧？人最终是靠观念驱动的所以哈耶克说得很对
观念才能打败观念呢，是不是？只有观念才能打败观念。那我们基督徒也说过这样的话啊，我们这个世界是事实上处在一种属灵的征战，这个属灵的征战其实就是一种观念大战呢，真的是这样子。你看今天的美国啊，是最明显的。我基本上可以告诉你，观念大战越是激烈的地方，说明他的生命灵魂的活跃程度越丰富，越激烈。是这样子的，只有中国这样的地方，它是死水一潭，因为中国只有一种观念，就是共产党包子皮的观念，其他的所有的观念你看不见，不让你说话，知道吧？但是美国是个言论自由的，是一个思想自由、言论自由的国家，所以左派的观念和右派的观念，它必须要构成一种征战。所以你知道为什么耶稣要说"我来是要是什么？要让民攻打民，的国攻打国"？你说是不是？国攻打国的时候，就是中国跟美国这样的国家，在观念意义上，最终你发现中国跟美国之间的这个战争呢，它不是一种利益冲突啊，真的，它甚至不是一种军事冲突，它是一种观念的大冲突啊，野蛮的观念，中国共产党的野蛮的观念和这个美国的以基督信仰传统为民权秩序的这种观念之间的一种大冲突，这可以解释整个人类社会的国与国之间的征战。那同样的道理，美国国家范围之内呢，民主党和共和党的冲突，它真的也是一种属灵的征战。我再说一遍，属灵征战越是激烈的地方，说明这个地方的人，这个地方的人的思想这个地方人的自由越兴旺，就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们要从一个综合的角度去看。那么当我们说观念的时候，我们有一个前提条件你听我讲视频或者听我讲这些稍微安静一点的内容，我一定是有前提条件的。我上来就告诉你我的说一切问题的基准前提分析框架前提也就是说，如果我是个数学家，我上来我就要给你画一个坐标系，对吧？笛卡尔坐标，我告诉你这个笛卡尔坐标这个东西是对的。那是基督徒也是这样说话的啊，我也是这样思考的。我告诉你，圣经是无误的。所以圣经无误的意思就很简单，就圣经是没有错误的。我的一切的分析，一切的这个思考，都是基于这样的一个圣经无误的前提。如果你没有这个前提，你是听不懂我说什么的啊。如果你有这个前提，我们之间有的谈，有的争，有的吵，有的骂这样就热闹了，这样我们之间就有一个属灵征战了。就是这个意思所以我说，当我们说圣经无误的时候，圣经有哪几个东西是让我思考的呢？就很简单就是什么呢？就是一个圣经给出人的认识的前提条件，就是每个人都是有罪的，每个人呢都是有限的，这是圣经里告诉我们的，每个人都是有罪的，这个世界上所有人都有罪，没有一个人是义人。而圣经是有限的说人是有限的，人没有无限之人，每个人都是绝对处在一个有限的状态，所以良友嘛，这是我理解人，我们是个人类社会嘛，是吧？人类社会它第一个要素条件就是人，你得要认识自己。苏格拉底说或者说希腊哲学的这个传统的箴言说，你要认识你自己，是吧？那基督徒是圣经传统也是这样子，人首先最重要的工作就是你要是认识你自己，你明明确确的告诉你或者知道你自己你在哪里，是不是？所以圣经里面上帝对人类提出的第一个问题是什么问题啊？就是 Where are you? 就是你在哪里当人犯了错误以后，人一定会迷失方向，人一定会兴起一个问题意识，就是你在哪里？这是上帝对人提出的第一个问题所以你就知道一个人认识自己其实就是简单的三个哲学的问题，大家都知道，但是你从来不会思考，你不知道为什么有这么三个问题，比如说我是谁比如说我在哪里，是吧？我到哪里去，是吧？就这么三个问题，这都是当我说我是谁的时候，我是一个有罪有限之人你要知道，这就是我思考问题的前提。立足于这个前提，那么我这个就可以提出一个解决的方案，就是我们这个世界或者是我们一个国家应该要立足哪三个前提呢？或者立足于哪三个条件呢？第一是什么呢？一定要有上帝信仰。我告诉你美国无论是民主党还是共和党或多或少共和党的上帝信仰的这个程度要重一些，民主党很多人也是相信上帝的有些人他可能现在不相信上帝他过去是相信上帝的，就像奥巴马这样的人，有人说他是伊斯兰，是一个穆斯林，但是他的公开场合他自己就说自己是一个基督徒。你看维基百科，你看这个好多好多关于奥巴马的信仰的介绍，他都自己说的，他就是一个基督徒。当然有人说这个穆斯林是可以撒谎的为了达到他的目的他可以撒谎，但是不管怎么样他自己说他就是个基督徒，也就是说美国做事情
你奥巴马你上台做总统，你手也得按在圣经上面啊。你拜登，如果你当选了，你也得把手按在圣经上面，就是这样简单。当然呢，现在已经不一样了啊。比如说奥马尔在宣誓的时候，他就手按在古兰经上面，这就是美国的问题啊。所以呢，美国的这个国家的第一重条件就应该是上帝信仰，这是他的民情秩序。第二是什么呢？就是个体是自治的。啊，自治这个东西是康德传的嘛，就是自由即自律。这个自律其实准确的翻译应该是叫自由即自治，你说是不是？啊，所以一个人应该是基于上帝的话语所形成的一种自治的能力，或者是叫一个人基于上帝的话语所形成的一种自律的能力，这是第二个人，第二个条件，个体的自治。第三是什么呢？就是分散的秩序，就是国家它不是越团结越好，不是的，国家不是越统一越好，不是的，国家是越分散越好。所以美国为什么是联邦制啊？那么多州是不是各搞各的？每个州都有自己的法律，很多事情总统是管不到的，也不让你管。所以你会发现，在芝加哥这样的城市，一团乱搞，到处打砸抢，总统没有权利派人去解决这个问题啊。如果你总统可以去派人去做的话，派警察、派军队去做，那一定有一个前提，就是这个城市的芝加哥的那个地方议会或者是芝加哥的市长同意你总统派兵去。如果芝加哥的市长他不同意你去，你是没有权利去的。所以美国是个非常有趣的国家，是不是？它是一个分散的传统。那人类社会也是一个分散的传统。像人类社会这么多国家，是不是没有一个大一统的一个人类政府？今天的民主党最大的问题就想搞一个大一统的一个乌托邦式的全球性的一个政府，所以人家叫做什么？叫做 deep state，就影子政府，或者是深层政府，或者黑暗政府，是吧？这个东西它其实就是一种乌托邦。什么叫 deep state？就是一个试图统一整个世界的一个无所不在的一个大政府，这是最要命的东西。所以你把这些基础的观念搞起来了以后，你就会发现对很多这个重要的人类历史上的思想史啊，或者观念史，你就有一个分析啊。你比如说这个，我们说希特勒啊，希特勒到底是个左派还是个右派呢？因为中国的秦晖老师他说希特勒是一个什么？是个极右，这是典型的没入门。希特勒怎么会是极右呢？希特勒有三个特点啊。第一个是什么呢？就是扼杀是个人价值，是不是？在德国，在希特勒的德国，个人是没有任何自治的权利的，一切听从元首的。所以第二个是什么呢？是效忠元首。那你看人家川普怎么说的呀？我们美国人崇拜不是政府，我们美国人崇拜不是川普，不是政府，我们崇拜谁？崇拜上帝。你说在希特勒的德国，你说当时的德国人他崇拜上帝吗？他不是，他崇拜的是谁啊？他崇拜的是希特勒，效忠元首啊。第三是什么呀？希特勒他是统一欧洲，统一德国，统一欧洲。他为了德国形成统一的力量、团结的力量，他把议会都解散了。他为了彰显德国的力量，超人的力量，他把整个德国要统一起来，最后的目的一定是要统一全人类。是这样子的。所以你在这个意义上，你简单想想，它跟圣经的传统，它是完全是背道而驰的。所以说，希特勒是个典型的极左的政权典型的极左政权，极左的极权是这样子的啊。所以我们再看看这个什么从我说观念史嘛，我们看看古希腊哲学。古希腊哲学你要谈柏拉图啊，那柏拉图有三个要素条件，第一个是什么呢？就是多神论。整个古希腊它是一个多神论。它没有一个唯一的上帝，但是它是一个多神崇拜的国家，它有很多个神所以有阿波罗有这个那个的各种各样的神，是不是？它没有一个唯一的神。所以后来的希腊人，他因为有多神教的传统，所以当他第一次听说有耶稣的时候，他有几个希腊人上到耶路撒冷，他要见耶稣，因为他渴望人是真正的唯一的神。这就是为什么希腊人能够首先能够接受福音。那么希腊这些就代表欧洲的传统啊。所以为什么欧洲首先成为福音的第一传播地？为什么保罗首先去的是欧洲传福音，而不是去到亚洲？因为欧洲这个地方在古希腊哲学传统下，它有一个多神教的传统。多神教只是一个信仰的错误，而不是没有信仰。所以呢，希腊人很容易就理解了圣经传统的唯一真神的这么一个观念的前提，所以他很容易了解。所以希腊人说我们要见耶稣，你看到没有？所以耶稣说的一句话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他是非常重视这句话。所以你就会发现原来整个欧洲第一次在犹太人之外全面的拥抱福音，所以欧洲才是真正意义上的基督徒的
欧洲，而不是一个古希腊哲学的欧洲，所以它很有意思的。所以很多知识分子看不懂这一点，老有一讲欧洲，你就是古希腊哲学啊，亚柏拉图、苏格拉底或者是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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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亚里士多德，不是啊。今天的欧洲已经完全是一个被基督教更新的一个古希腊哲学的一个欧洲，所以你可以说啊，欧洲哲学，欧洲的人有两大观念秩序的条件，第一个是古希腊哲学，第二个是基督信仰。但是基督信仰是对古希腊哲学，它具有一种巨大的一种更新的作用啊！更新这个词，你是基督徒，你就听得懂。哎，所以我们说了这个柏拉图以后，我们再说中国。中国不是有一个叫做什么，叫儒家是吧？儒家也有三个问题。第一，儒家当然是无神论了，是不是？敬鬼神而远之，那典型的无神论，不思考这些是吧？第二是儒家，他也自治。我告诉你，人都想自治，人都想管住自己。儒家是物日是三省吾身，你说是不是？要自治，要管住自己。可是这个儒家的自治，它不是一种基于上帝绝对命令、基于上帝话语启示的一种自治，而是君子自治。也就是儒家幻想知识分子通过良好的教育，可以让一个人获得一种自治的能力。这是典型的理性自负，是吧？那儒家的第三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知道儒家的理想境界是什么？是大同社会。所以这个大同社会跟这个马克思主义的共产主义社会，它是同一个意思。所以当这个共产党坐了江山以后啊，中国最有名的儒生新儒家啊，叫熊十力先生，就给毛泽东写了很长的一封万言书啊，上书嘛，儒家上书嘛，说毛泽东他是先交给了董必武，然后董必武转给毛泽东，说希望在中国建立一批的这个儒学院，然后呢全面复兴儒学。为什么？因为他认为共产主义的理念和儒家的大同社会的理念是一样的。所以你一听儒家也是典型的左派，而且是极左，你知道吗？刚才柏拉图也是，柏拉图一个是什么多神论，一个是哲学家自治啊，我说错了啊，说漏了啊，柏拉图没说完啊。柏拉图第一个条件是什么？他是多神论，是吧？第二个条件是什么？他也是自治。我说了，人都要自治，理性这个词是柏拉图首先提出来的，知道吧？理性这个词的意思就是一个人可以实现他自己的自知，就这个意思。那谁能实现呢？所以在古希腊哲学柏拉图的这个框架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词叫哲学家啊，有人叫做什么哲学王啊。我看很多这个人想做哲学王，这个哲学王的意思就是什么呢？就哲学家可以形成他对他自己的一种自知的能力啊。那这个什么？那柏拉图的第三个就是什么呢？他有一个城邦理想国，所以我们读柏拉图的书籍，你一定会读到一本书叫《理想国》，是吧？也是后来的乌托邦的一个隐喻。所以理想国的东西就城邦理想国，它其实也是一种乌托邦的一种构想，它跟圣经传统完全不一样啊。我们说了儒家了以后，再说这个是马克思。马克思很简单，第一是无神论，马克思是没有，从来就没有救世主，也不靠神仙皇帝，那绝对是无神论。第二个是什么呢？就是马克思他也有自治的马克思也讲自由，也讲自治，但他的自由是一种什么？是一种思想家自治，知识分子自治。马克思自己就是个知识分子，马克思、恩格斯都是知识分子，都是大思想家，真的是大思想家。他是认为这种由人所组成思想家可以实现对人的自治。那第三是什么呢？马克思当然的，他的目标就是全世界无产者联合起来实行共产主义，这跟这个柏拉图的东西，跟儒家的东西是一模一样啊，所以他也是一个典型的左派，而且是个极左啊。然后伊斯兰也是啊，你看伊斯兰，他和这个马克思的东西和这个什么儒家的东西和希腊的东西不太一样。首先不太一样了，就伊斯兰第一点，它是个有神论，对吧？它是唯一的唯一上帝啊，所以伊斯兰是一个唯一上帝的这么个有神论。但是伊斯兰的第二个东西就是自治层面啊，这个他是说不过去的。为什么呢？他是要什么？他的先知自治，就是这个意思。他认为这个先知可以自治啊，所以穆罕默德是一个先知啊。至于他是个真先知还是假先知，我们都不要讨论啊，因为他这个伊斯兰，他在公元这个621年才开始出现，那是中国已经隋朝了啊。按照圣经的传统，先知时代早就过去了，是不是啊？先知到约翰施洗约翰就为止了，以后就不会有先知了。所以那太晚近的一个先知，所以有人说他是假先知啊。我们不要讨论这个问题。但是他幻想的先知是自治，但是我们如果看圣经的话，你会发现圣经有很多个先知，是不是有耶利米？是不是是有各种各样的先知？但是你会发现，圣经所记载的先知充满了人性的错误，
他根本就实现不了自治。甚至所谓的先知，他只是一种使命感，他就是把上帝的话语传给人类，就是个简单。不代表先知没错误，因为先知也是人。所以你去看仔细读圣经，你会发现圣经里所有的先知啊，整个先知书里面每一个先知都充满了人性的缺点。啊，所以，但是穆罕默德这个人，你在整个伊斯兰传统里面，他找不到缺点的，他称为先知自治。那当然呢，伊斯兰的什么，第三个条件呢就很简单了，啊，就是叫做什么呢？叫做他要建立一个理想国，所以建立一个在地上建立一个大一统的伊斯兰天国体系，这是伊斯兰要做的呀。所以为什么有很多伊斯兰人去了美国，他要搞一个他自己的法律系统，啊，他要把整个全世界统一起来，是不是这样子的？啊，所以你这一想你明白了。那犹太人有没有问题呢？犹太人一样的，我告诉你，犹太人的第一个特点当然也是唯一上帝。第二个特点，犹太人他是也是要讲自治的。所以犹太人是充满了道德感的，谁自治啊？法利赛人自治。所以我们读圣经知道，犹太人的法利赛人被耶稣是诅咒的最厉害的，因为他们有一个挥之不去的人性缺点，就是伪善。你说是不是？所以犹太人的自治，它是一种什么？它是一种法利赛人的一种自治，一种道德自治。人可以做到，靠自己可以做到绝对完美，知道吗？那第三个就是犹太人希望建立一个地上天国，是真的。所以今天的犹太人，很多犹太人都是左派。我告诉你，比如索罗斯就是左派，马克思的也是犹太人，也是左派，知道是不是？啊，犹太人变成左派的概率是99%，我认为犹太人里面真正成为右派的概率是非常低的。所以，在美国有相当多的犹太人都是民主党的选民啊，相当多的犹太人都在那反美国。我跟你说，你不要以为以色列这个国家，他就走在正确的路上，不是的。以色列有一批人，他是跟美国的右派在一起的，像内塔尼亚胡这样的人。但是，在以色列有很多犹太人啊，他是反美的，反的非常厉害啊。所以你不然你无法理解为什么索罗斯这样的一个犹太人啊，他居然跟美国的传统价值过不去。他不都是从圣经传统出来的吗？这就是问题所在啊。犹太人就大了，问题大了去了。所以犹太人是什么自治，他是法利赛人自治。那么第三就是犹太人他渴望建立一个地上天国。我们说的犹太人啊，说了伊斯兰啊，说了马克思的共产主义，说的是佛啊，还有个佛教。对，佛教我们没有说佛教这个东西，它也是三个特点。第一，佛教是典型意义上的无神论。所以你如果是修佛的人，你一定要记住啊，你如果连佛教是无神论这个知识你都没有的，说明你对佛教一窍不通啊。佛教是典型意义上的无神论啊，而且这个无神论这个话不是别人说的，是佛教的佛祖说的。佛祖说过一句话，我不是神，你知道吗？但是整个佛教传统是敬拜这个啊，敬拜这个释迦牟尼的，敬拜佛祖的。包括今天的中国啊，包括今天的很多这个西藏人，但是就敬拜达赖喇嘛。达赖喇嘛像神一样的存在。那达赖喇嘛这个人，如果他像神的话，他怎么可能啊相信还有一个至高无上的啊绝对超越人的神呢？所以佛教是一个无神论。那佛教的第二个是什么呢？啊，叫做什么？人人都是佛。所以是佛教的自治，他也讲自治，叫自修嘛，自治嘛，是吧？叫做什么？一种自修式自治。就是其实佛教更悲惨，它叫人人都可以自治。那比儒家的君子自治，儒家只是讲君子自治，没讲小人自治，是不是？但是佛教认为你人人都会成为佛，也就是人人都可以自治。佛教是高估人的有限理性，高估的最厉害的啊。这就为什么所有的这个佛教国家都不怎么样，都很穷，而且没有什么知识，没有什么思想，都是这样子的。但是佛教这个什么第三点就是目的导向，它是个极乐世界嘛。啊，所以一个极乐世界想象，它也是一种乌托邦式的构建。但是佛教有一点呢、哦，啊，就是比儒家强，就是佛教思考死亡问题。它关于死亡，它有一个轮回这么一个说法，它提供了一个关于死亡的解决方案。为什么中国人喜欢佛教呢？为什么觉得佛教不错呢？因为中国的原初的文化，也就是儒家传统和这个道家传统，从来没有去思考人死了以后到底会怎么样。所以他们突然有一天发现佛教提供了一个关于轮回的一个解决方案，一个关于人的死亡的解决方案，所以他们一下子就报警了啊！因为人人都怕死嘛，人都思考人死后去哪里嘛，是不是？所以他是这样子的。为什么佛教在中国受欢迎？唯一的原因就是因为佛教有一个相对看起来还不错的一个死亡的解决方案。所以最后就一个没讲，就是基督教。所以基督教，它也同样的作为一个观念体，它也有三个方面。第一个就是什么是唯一的上帝有神论，这是毫无疑问的啊。第二是什么呢？人佛教也讲，这个基督教讲人的自治。我说了，人的自治，康德说的自治，自由即自律，自由即自治。这个自治它是有前提的，是一定是人基于
绝对顺服上帝的话语启示和绝对命令前提条件下的自治。就是你一个人如果心里不顺服上帝的绝对话语和上帝的话语启示，你是做不到自治的。所以圣经讲说，你比如说你要爱人如己，那前提是什么呢？你要爱主你的神，你才能爱人如己。因为你爱主你的神，所以你爱人如己。它是有绝对前提的啊，非常逻辑、非常缜密的一个逻辑追问啊。那第三就是，这个基督教它从来不构建一个乌托邦的世界。耶稣说的很对，我的国不在地上，天国不在地上。那这个世界是一个到底是个怎么样的秩序呢？说出来你可能我们都不会答应，我们都接受不了。耶稣说的很清楚。民要攻打民，国要攻打民，国要攻打国，民要攻打民，这是一个征战的世界。我上来就说了，美国的国家在征战，是不是？中国跟美国在征战，美国跟俄罗斯在征战，甚至美国跟欧盟都在征战，难道不是吗？难道不是个国攻打国吗？啊，那中国也是，虽然中国没有更多的观念秩序，可是共产党欺负老百姓呢，是不是？那老百姓在彼此这些窝里斗啊，那可不是民攻打民吗？是吧？这个世界是一个叫什么悲惨世界？为什么？因为天国在高处，天国不在地上。凡是想在这个地上寻找天国的行为，就是典型的乌托邦的想象。这个人类社会最大的悲剧。就是乌托邦的构想，越是把这个世界想得最好的这个人或者思想，对这个世界构成破坏越大。所以哈耶克说啊，有人给你描述了一个美好的前景，可是你不知道，通往这个前进的道路上铺满了尸体，铺满了苦难。所以基督徒他是这样的一个体系啊，三个条件啊，非常缜密的告诉你，人活在这个世界上，你的真正的。生活的方式是过程理性，也就是说你向着标杆直跑啊，也就是说上帝告诉你啊，圣经告诉你是你的人生是一个客旅，是一场旅行啊，这个地方不是你的久留之地，但是你一定要穿越，一定要经过，一定要打当打的仗，走当走的路，这是你身为一个人你的责任，你的使命，你是激情。而且圣经告诉你，你个人的努力根本就无助于任何真正意义上的改变。什么叫真正意义上的改变？就是你一个人死了以后，你到底去哪里？是不是？这就是刚才说了吗？佛教都有这样的解决方案，那基督教肯定也有，就是基督教给你就是复活。这个复活的意思很简单，就是你人靠你的理性，靠你的知识，靠你的思想，靠你的行为，靠你一切一切的努力，都不可能啊，解决你的死亡问题，到底去哪里的问题，不可能。人只有一个办法，当你死的时候，你把所有的一切通过你的信心交托给上帝，上帝用复活的方式救你，拉你进入天国。所以人在整个基督教世界里面，它的意义是非常清晰的。人你要做好你当下的事情，你要承担你的责任、使命和激情，但是你不要做你能力做不到的事情，因为你不过是人。谢谢大家。